哎，这个大长腿，别看大家都叫它天线宝宝，这货可不是什么好鸟。你看，谁靠近它，它都要啄上2口。好在水鸡的腿足够长，就这大长腿，你看速度有多快，每次都被它扑了个空，吓坏了吧？这个家伙胆子小得很，每次出去了，它就跟我跟得特别紧。天线宝宝呆萌的外表都是用来骗人的，你看，追着黑水鸡不放。你这个家伙，每次看到小野鸡小的时候，都要上去欺负一下别人，结果摔不过3秒，块头稍微大一点呢，每次都被反揍。你说你这家伙，贼咋这欠的？哎呀，你看，还飞到我身上来了！哎呦我去，这，下雨天。跑到地上满脚的泥，又在我身上来。你看我这手上，还好家里备的纸巾多。这是我刷视频被种草的丹纳斯绸纸，对比线上线下好多地方后，还是抖音商城最便宜，就买了一些。你看这纸质厚实，吸水性强，一份不到9块9，教你们怎么买。直接点左下方小黄车抢同款，或者点商城搜索生活必备便宜好物，里面超多低价好物，很多好物都不到5块钱，随便挑都超划算。快点我左下方小黄车看看去吧。哎呦，嘿嘿，终于硬气了一回。哎呦，你看这大长腿速度有多快！这天线宝宝差点就被偷袭了。你这个调皮的家伙，来，总是喜欢欺负弱小，要么就是欺负刚出壳的小野鸡，要么就是逮着这个黑水鸡追着不放。他是知道的小水鸡的胆子特别小，每次一追它就跑，所以这家伙看到它了就追着不放。不过也有失手的时候，比方说小野鸡大一点的时候，这家伙每次都被反揍。你就看这家伙长得这么呆萌，干的全是鸟事。我去，我这才刚一转身，他把小野鸡逼到池塘里面去了。哎，这个大长腿，我还是小看你了啊！飞檐走壁完全不在话下呀，这么高的坎在他的面前简直是如履平地。刚还说你这家伙干的全是鸟事，这要是换个小野鸡，不得淹死？你们看这池塘的高度，下去差不多有2米高，大长腿总算是派上用场了。你看他嘚瑟的，哎呦，在地上高兴坏了。魔性小尾巴又开始摇摆起来了，一翘一翘的。不过这家伙还有一个嗜好，就是喜欢吃草。之前我们已经见识过了，1根10几厘米的草，对他来说就像吃面条一样。